适配米家5 Pro 扫地机器人，配件安装较沉，打开机器盖板，取出尘盒，取下旧的滤网，安装新的滤网。拿出边刷，对准接口把边刷装到机器上，取下旧的滚刷和滚刷盖板，拿出新的滚刷，对准接口把滚刷装到机器上，拿出拖布和拖布支架，把拖布装到支架上，再把支架装到机器上，取下尘桶盖，取出旧的尘袋，更换新的尘袋，取出旧的银离子模块，更换安装新的银离子模块，拿出专用清洁液，加入1瓶盖清洁液，再把水箱放入机站就好了。